林月一直在等我吧，自己送上门来了。你的人头，我今天要定了。嗯 你们的凤凰，在我孔雀仙子面前如此不堪一击，今日我就要让你这所谓的神话彻底覆灭！啊、快救人！文去、啊啊。没事吧？逃？我看你能往哪儿逃！国师，全军出击！全军出击！ 站 我们也还糊涂呢，只知道魏芝和魏灵月正在斗法，本来还占据上风，可突然就灵力尽失，败下阵来。我们的人已经撤回城内，城外国师已经发起总攻，我们得赶紧回去支援了。嗯，你,你们放心吧，我会照顾好魏芝的，你们也要小心。告辞、嗯。魏芝，<知>阿姐，魏姨，你看好姐姐，娘去打水。 阿姐，阿姐。 情浓，缠绕了多少思虑重重的钟？沙漏沿着指缝而去。<music> 是我连累了你才对。 再难回头不想听不必等哪怕是一个梦阿姐娘阿姐醒了好未知阿姐阿姐你来你让我怎么回来的 明朗跟院长他们呢？魏一，到门口守着，别让别人进来。嗯。是他们把你送回来的，他们还在战斗。我真没用，他们把我当做胜利的希望，因为只有我可以克制魏灵月。可是突然不知怎么回事，我灵力就失控了。 是我辜负了他们的期待。你别着急，先好好养身体。你是太累了。娘，您不怪我。为什么要怪你？娘问你，你尽力了吗？嗯，尽力了就够了。未知，你听好娘接下来说的话。如今的你足够强大，做娘的已经帮不上你什么了。 但我知道，外面的那些奸佞恶人，越是不放过你，越是证明他们害怕你。既然如此，你就要好好的给我活下去，有朝一日，替我，替我们顾城的百姓清算他们。娘娘这话什么意思啊？顾城守不住了，我要你赶快离开这儿，走得越远越好。那我走了。 您跟弟弟怎么办？我不走。你,你傻呀！个人有个人的分内事。你要保全你的有用之身。我和魏夜守在这里，与古城共存亡。 原来你没有逃，看来是已经认命了。你看看你现在的样子，连你的亲人都顾不了。什么凤凰，真是个笑话！你们不要欺人太甚。军队已经攻入古城，你们的人已经在逃命了。我倒是有个提议，你若束手就擒，我便立刻退兵。怎么不说话？ 亲人、朋友、天下苍生，最终都不如自己的命重要。你错了，我已经不是从前那个容易被哄骗的未知了。不答应你，仅仅是因为你说的话我一个字都不信。<laughs> 看来你学聪明了。我其实根本不需要你束手就擒，我要的只有你死。一个卑贱的奴隶，居然变成了什么转世的凤凰，这一切本该属于我。 为你，我沦为了整个书院的笑话，和我的父亲反目。你说你该不该死？你说的那些，从来就不属于你。路是要自己走的。师尊说过，人要自重。你根本不配提师尊。师尊是天上的神君，我魏灵月爱慕他，也只有我才能配得上他。你对他百般的纠缠、魅惑，你怎么敢这样做？ 爱一个人是不需要纠缠，也不需要魅惑的。这千机落都没能要得了你的命，看来老天是把你这条贱命留给我收了。未知，你快走！娘，帮你挡着。娘。 娘，娘，快走！娘，你躺着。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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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娘。 你为何不斩杀凤凰？为何？凤凰在此血脉激发，祸害人间，这就是你手下留情得到的恶果。你要知道，凤凰给人间带来的就是杀戮，是血海，是三界不宁。你身为赤日神君，却为了一己私情，置三界安危于不顾。 我对你实在是太失望了，孩儿让您失望了，孩儿甘愿受罚。 是日神君私放凤凰，现剥夺其神位，受九十九道天雷之刑。看来指望不上你了，我的仙躯已日渐衰老。 别害怕。 我怎么直到现在才明白，娘做的一切都是为了我。我是个不祥之人，我就应该听娘的，我就不应该去什么白鹿书院修什么仙法。我若是老老实实的嫁人，娘就不会死，那些无辜的人也不会死。 没有错，错的是他们。你告诉我应该怎么办？我现在灵力都失控了，我连仇都报不了。姐姐，你先别着急，我来替你看看。 这结界趁乱，真的吃了三界，尽早吧。明朗，院长，已经出事了。那你先在这儿等我，我过去看看。好。